到公园来野餐了。好乱啊，这边，这边有个小可爱。Hello，Hello。设的拉面店，然后它这个面的种类感觉不是很多。我在这边好像日本一兰拉面店，然后我要点这个。这看的好像是挺辣的，我点的是四倍辣的，这个好黑啊！它这个面是这种超级细的。然后我点的是那种意面。这里面还木耳丝，这真的有点辣。汤有点太稠了，我觉得根本喝不下。今天没有洗头，然后就戴了一个帽子就出门了。Thank you.
西亚的